准备地瓜，地瓜去皮，切成滚刀块，水开下地瓜煮两分钟，凉水投凉，控干水温备用。拍上一层干淀粉，油温升高，下入地瓜，炸至金黄，倒出控油，不刷锅，一勺水，一大勺糖，一个方向搅拌，初期为大泡，变成密集的小泡，变成香油色，下入地瓜，快速翻拌均匀。巴斯地瓜制作完成。假如你每天不会做饭，不知道吃什么的老铁，可以关注我，感谢支持。